各位同学，我是北京大学哲学系杨丽华，我今天给大家来讲一堂中国哲学的课程，首先我先简单跟大家谈一下我对哲学的一些感受哲学是什么？这个可能不同的哲学工作者会有不同的自己的答案。那么这里面首先有一个问题是，为什么在今天这样一个各个学科都昌明的时代，每一个经验学科都在蓬勃的发展，各知识领域都在不断的推进，在这种情况下，为什么哲学还是必须的？为什么每个时代都得有它的哲学的思考？这个我觉得可能比我们简单的回答什么是哲学这个问题更加重要。哲学，我一直有一个讲法我一直认为呢，什么是哲学呢？我对哲学的定义是这样：关于世界人生的根本问题的成体系的思考，这个就是哲学。这个是我自己的一个体会。那么这里面包含了几个界定，第一呢，是关于世界人生根本问题的这种思考。那么第二个方面呢，是理性的。那什么是理性的？理性的思考方式就是这样一种思考方式：凡事都要去追问一个理由，凡事都要去追问一个根据。这个就是一个理性的思考方式。所以你去看这个，你即使是去体会英文，你也会知道，英文这个 reason 理由这个词它跟理性这个词其实也是一样的。那所以回到这个地方来，凡事都要去追问一个根据，凡事都要去追问一个理由，这就是一种理性的思考方式。任何论断，你必须给我拿出根据来。那么第三点呢，是成体系的。如果没有成体系的思考呢，那最多只是思想的片段。那么为什么哲学在每个时代都是重要的？我一直觉得呀，如果一个人呢，一生能够免于被哲学打扰，我觉得其实是挺幸福的。因为什么呢？因为这意味着他能够用最简单的、饱满的、直接性去度过自己的人生，把每一天把自己的这个生活，把炉火生得通红去捶打生活这块铁，这个我觉得是非常好的一个饱满的生活状态，不去思考。不去疑问，如果能这样饱满的度过一生挺好。但是问题是，尤其是在今天这个时代，当闲暇成为普遍的，也就意味着每个人都会有他属于自己的哲学时刻，他一生当中会有属于自己的哲学时刻，他一生当中会去思考某一个问题。当某一天，某一个傍晚，当你穷极无聊之时，当人生开始以一个整体的面相突然降临到你的面前的时候，你开始陷入到某种否定性的、反思性的状态。你可能开始发现世界是一个问题，人生是一个问题。这个时候，哲学就开始了。所以，哲学的开端是否定性的。这是我这么多年来我自己对哲学的阅读跟思考的过程当中我的体会。哲学的开端是否定的，它一定源于问题，源于世界人生成为一个问题，然后才有哲学的开端。但是，哲学不能停留在这个否定性的阶段，它要通过一个更高的一个思辨的思考的一个理性的方式，达到在更高层面上对生活的肯定。所以虚无主义不是哲学，虚无主义不需要哲学，怀疑主义不需要哲学，相对论不需要哲学。任何一个对人生绝望的人，真正绝望的人，他的虚无主义的程度，他的相对主义的程度，他的怀疑的程度，他的否定的程度，这些程度，其实恐怕都高过很多的哲学家。所以在这个意义上，哲学它起点虽然是否定的，但是它要在一个更高的层面上达到肯定，当然这个过程本身是一个非常漫长的过程。
是需要我们认真的通过对往圣先哲的哲学思考的领会和学习，然后慢慢的去认真的去面对和思考自己的人生，才能慢慢达到的。所以这个是我们要强调的第一点，就是我对哲学的一个理解。那么另外一个方面是，为什么在各个经验学科各门学科都非常昌明的时代，为什么我们还需要哲学？因为哲学跟其他学科不一样，其他学科都是局部的都是局部的某个领域的思考，而哲学从一开始就一定是对世界人生的整体的思考。所以在这个意义上，哲学的这个学科在每个时代都是需要的，因为它关乎人的生命的这个根本的确定性的根源，它关乎人对自己人生意义的这个领会和确认，它关乎我们对世界人生的那个肯定性的那个力量的那个理性的根源。我觉得这个是要不断要注意的。所以哲学从由于哲学从一开始它就是整体性的，所以当人真正的开始，当人类文明真正的开始以哲学的方式来审视，来整体上审视世界人生的时候，它所达到的哲学的高度其实就已经在一个高峰之上。这也就是我们常常说到的这个轴心时代轴心期的这个概念，它的意义所在。所以你可以去看其他的学科，比如你物理学，那你总不至于说你研究物理学你现在一定要回到亚里士多德的这个物理学方面的这个知识，然后去理解物理学在一步一步的这么发展下来。即使你愿意这么去学，那你学的是一个科学史或者科技史的这样一个学科，那你是讨论的是历史。那哲学却不一样，哲学好像总是在原地踏步，甚至哲学好像总是在回归这个不要以为只有中国哲学在回归，有的人有一些误解，说中国哲学主要的这个研究方式，主要的这个思考方式是不断的阐发往圣先哲的思考，就像我们现在做的哲学史工作一样，我们在阐发孔子、孟子、老子、庄子朱子这个王阳明这样的哲学家的思考好像我们总是中国哲学总是在回归其实不仅中国哲学，其实现在我们去看看西方哲学家，西方哲学家也在不断的回到柏拉图、亚里士多德，不断地回到古希腊，不断地要在古希腊的哲学里面获得滋养。那也就意味着那这里面涉及到一个大问题，那么上千年前的思考，几千年前的思考，对吧，这个我们说轴心时代、轴心期的文明，轴心期的哲学思考距离今天都有2000年以上的时间，那为什么2000年前的哲学思考对我们仍然是有意义的，对我们仍然是有启发的？为什么我们今天还要读《论语》？为什么我们今天读《论语》的时候，还是能够不断地从他的孔子的这个哲学论断当中、哲学论述当中，我们能够得到滋养，我们能够给自己带来这个经典性的力量？为什么？那就是因为哲学从一开始就是对世界人生的整体的思考。那么这种整体的思考，它所达到的高峰在每一代，其实那个高峰就在那儿，所以每一代都是在努力回到那个曾经达到的高度上去。所以在这个意义上给人感觉好像哲学是不发展的，经验学科、经验知识不断的在发展，是因为经验知识不断的是积累性的，哲学由于是整体性的思考，所以哲学总是在回到那个最高的巅峰的对整体的状态当中。所以哲学家只要是哲学家，只要他谈的是哲学，他的哲学里面就一定有普遍之思，这个普遍之思就是在每个时代都是有意义和有价值的。所以这是我们对哲学我的一个整体的一个思考。那么当然呢，我们接下来我要进入的部分就跟我的这个学科有关系，就是中国哲学关于中国哲学呢，我想不少朋友都有这样一个印象，好像中国没有哲学
一直有人认为中国没有哲学，这个论调呢，我一直是反对的啊。这个当然，有的学者支持这个论调啊。那么每个人要提供自己的理由，如果你一定坚持认为中国没有哲学，那你可以，你一定要对哲学有一个明确的界定。你可以说中国没有，比如中国没有古希腊这个样子的哲学，这个形态的哲学，或者说中国没有黑格尔这种形态的哲学，那你是指的一种特定形态的哲学。如果回到我刚才，我一开始就跟朋友们，这个分享的我对哲学的思考，关于世界人生的理性的成体系的思考。如果从这个角度来理解哲学的话，我们会发现，那我们的往圣先哲们，我们的这个历史上的中国哲学史上那些伟大的哲学家们，他们当然都是关于世界人生根本问题的理性的成体系的思考。当然，我不希望进入到这样的一个。我认为没有太大意义的这个争辩当中去，最根本上我们还是要去回到那个追求真知的那样一个智慧的道路上去。至于说你是不是一定，要把这个哲学之名从这个中国思想当中、中国文化当中摘出去啊，这个我觉得个人可以有自己的选择。我一直坚持中国哲学的原因，是因为哲学在我看来，它跟文明的高度有关。坚持中国哲学是坚持中国文明的高度的那种确信，啊，其实，就是文化自信的一个根源性的体现。啊，当然我们这个地方不多展开来讲。那中国哲学它的特点到底是什么？这是我们进一步要来思考的。我个人的体会，理解中国哲学对于理解中国文明的基本品格是至为关键。在今天这样一个局面里，尤其是在今天这样一个局面里，在这样一个局面里，我们弄清楚我们是谁是无比重要的。而对于我们是谁，我们中国文明是什么这个问题的回答，我个人认为，不宜用肯定的方式来回答。你一定直定了说中国文明是什么，那就等于把中国文明固化，我们这个文明仍然在蓬勃的展开当中，充满生命力的展开当中。所以你不能，我觉得不宜用一个简单肯定的方式来回答，我倒觉得应该用否定的方向来回答，否定的方式来回答。也就是说，在我看来，中国文明是什么？我们是谁？这个问题的回答是。我们不是谁，中国文明不可能成为什么样子，对这个问题的一个回答，这就涉及到对中国文明的一个基本品格的认定。那么我个人对中国文明的这个品格的概括呀，我概括几点，当然这里面我涉及到今天主题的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我特别强调中国文明的此世性格。什么叫做此世性格呢？此事是跟彼岸相对的，也就是说，我们这个文明不是围绕彼岸来展开的，而是围绕此事来展开的。一个围绕此事来展开的文明和一个围绕彼岸来展开的文明，这两个文明的基本品格和它的文明展开的道路是有很大的不同的。我们这个文明一切都围绕，我个人体会，一切都围绕此事之饱满来展开。我们不是为了通过此事达到一个彼岸。那么这里面很有意思的在于什么呢？这样一个中国文明的此事性格，就深刻地影响了中国哲学的基本品格。为什么？大家可以想一想，为什么中国哲学总是以如此简易、直接、平易、朴素的方式来整体上审视世界人生？为什么我们的哲学里面没有那么多我个人认为假设的概念和条件？这根本原因就是因为我们一开始看待世界人生的那个目光本身就是朴素直接的，用我的话讲是最少假设的目光。我们用最少假设的目光看待这个世界，因为此事是直接呈现的，而彼岸恐怕是需要想象的，是
我个人认为你是要需要虚构的。你只要谈到彼岸，你要谈到一系列跟彼岸有关的概念，而此事始终在展开的展开着的这个此事，这个是最直接呈现。所以回到这个地方来，我说中国文明由于它看待目光、看待世界的目光是这种此事性格的目光，由此而生出的对世界人生的整体的审视，中国哲学的基本品格，它就是一个最少假设的这样一个品格。由于它没有那么多假设的虚构的概念，所以它能够用最简易直接的态度来面对如此这般的这个世界。它不用去假想一个完美的世界，然后把现在这个世界相比较于那个完美的彼岸的世界，把它说成不完美的，把它说成不完满的，然后用这种各种完满去衡量，然后去思考我们今天的这样一个如此这般的这个世界。它不是这样的，它接受这个如此这般的世界，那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中国哲学的这个基本特点和基本的品格。那么这是我们前面我个人对哲学、对中国哲学的基本的一些问题的一些简要的思考。那么在今天这样一个特殊的时期，我只能以这样的方式来跟大家来做一个哲学的交流。我想我这个课呢，我就选取中国哲学当中几个思想片段啊，几个哲学的片段，它思辨性非常强，但又非常能够体现出中国哲学特点的几个片段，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啊。我想借此呢，能够充分展现出中国哲学的特质，也能充分地展现出中国哲学固有的思辨的论证的那种方式啊。这一点我要强调，中国哲学当然是有它的论证的方式的，不论证不证明就不是哲学。换句话说，不提供理由，不提供根据，只提供论断，这怎么能叫哲学呢？这说来说去不过就是信仰而已。你愿意相信，那你相信好了，你开心就好。我现在对很多人的这个态度就是，那你开心就好啊，我看好你，我还能怎么办呢？你不提供理由，你认为就这样就是对的，那我能怎么办呢？但是哲学你一定要提供理由。那所以我要特别强调，我们通过这个要来呈现出中国哲学和它的思辨和论证的这个特点，以及中国哲学它关注的问题。我选取呢两个哲学家的思辨的片段，一个哲学家呢是庄子，一个哲学家是孟子。这两位呢非常有趣的是，他们生活在同一个时代，他们都是战国时期的，都是在那个百家争鸣的时代。这是中国思想特别繁荣的一个时代，这个我想大家都知道。而恰恰由于百家争鸣，大家一定要注意，由于百家争鸣，用庄子天下篇里的话讲，就是道术将为天下裂，统一的那个思想共识没有，统一的价值基础没有了，人们对美好的理解，人们对是非判断的那个标准，所有的东西都分裂了。杨朱有杨朱的这个思想，莫迪有莫迪的思想。杨朱认为拔一毛而立天下不为，这样的个人主义利己主义才是唯一正确的人生方式。莫迪认为我们不仅要爱他人，我们要同等程度的爱所有人，爱无差等，他认为这才是人生的理想。道术将为天下裂，所有的哲学家在那个时代都在按照自己的一个思考方式去论证自己的价值基础，论证自己的人生道路的选择，论证自己的真理道路的选择。所以回到这个地方来，这是一个思想之间这个纷争特别尖锐的时代。这种特别尖锐的时代，它恰恰使得中国哲学
有一个非常大的发展，这个发展就是所有的哲学家都要从最根本的地方来思考，并且要在最根本的地方的思考当中为自己所坚持的那个价值，为自己所坚持的那样一种生活方式和道路要提供哲学的论证。那么这里面在这个时代，我个人的体会，最伟大的两位哲学家，一个是庄子，一个是孟子。而且有趣的是，虽然两者所朝向的哲学道路是不一样的，但两者的哲学的思维的起点居然是有一致性的啊。当然孟子庄子生活在同一个时代，可惜的是呢，孟子庄子这两个人居然没有见过面。而且我们看孟子庄子留下的这个经典文献看，这两个人好像彼此都不知道对方啊，这实在是这个中国思想史上、中国哲学史上，一个非常有趣的一个现象。有很多学者也都在试图在思考这个问题啊。当然，我们也都没什么答案，因为先秦时期的这个哲学研究啊，特别哲学史工作啊，有一个特别大的麻烦，就是资料不够。那么，选取这两位哲学家，他们的哲学的思辨的高度啊，他们哲学思辨的深度，都是从最根源处来做思考。那么，庄子。我就给大家讲庄子的一个小的片段，就是讲啊《齐物论》最后一章，啊，这个我想我们同学都应该熟知这一章，就是庄生梦蝶，啊，这个梦蝶章，啊，昔者庄周梦为蝴蝶，栩栩然蝴蝶也，自喻世志与，不知周也，俄然觉则栩栩然周也。不知周之梦为蝴蝶，与蝴蝶之梦为周瑜，则周与蝴蝶必有分矣，此之谓物化。这一章放在齐物论结尾，而齐物论显然是庄子内七篇，换句话说也就是庄子本人的著作的最枢纽性的一篇，是庄子的文本跟思想展开的最关键的环节。那么这样一个故事在最关键的环节出现，这里面就特别值得思考。首先第一点，昔者庄周梦为蝴蝶，梦的问题，梦的问题直接带给我们一个最根本的哲学思考或者哲学疑问，就是当世界人生整体，我说这某一个这个黄昏啊，或者某一个早晨，或者某一个中午，你闲暇的时候，你不再面对具体的事物的时候，世界人生整体降临到你面前的时候，你开始一种整体的方式来审视世界人生的时候，你难道不恍惚之间产生出来一个极强烈的感觉？我们怎么证明自己不在梦里？难道我们经历的一切不是梦吗？这个问题其实很有意思的是，中西哲学家都有这样的思考。笛卡尔《第一哲学沉思录》上来就讲一个梦，啊，他说我梦见自己穿着整齐，在壁炉边读书，醒来之后发现自己躺在床上。他的问题是，到底哪个是真的？哪个是真实的？所以回到这个地方来，当我们整体上审视人生、世界人生的时候，第一个问题就是：世界人生是真实的吗？你怎么去证明它不是梦呢？你怎么证明自己不在梦里呢？这就是一个根本问题啊，这是一个根本的哲学问题啊。所以有的时候，这个隔了几年，我们回头一想，哇，时间过得真快。于是我们就会有人生如梦的感慨，啊，有的时候我们一有这种人生如梦的感慨，我们觉得自己挺深刻，深刻个什么呀？有什么可深刻的呀？你都根本没有办法去证明自己不在梦里，你试着证明我看看。有同学会说，我这个掐自己大腿，你梦里也可以掐自己大腿呀。有同学，老师，你看你正在讲着课呢，
对吧？你面对着你面对着很多的学生，你正在讲着课呢。那我做梦常常讲一晚上课呀，我一晚上做梦全是在讲课呀。但是我醒来继续讲课，那我怎么证明自己不在梦里呢？这就是一个上来就是一个根本问题，这就是一个人生的世界人生的客观实在的问题，你怎么去证明它？所以回到这个地方来。上来一个根本性的问题出来的，好了，那么庄子在这一章里面，他其实也涉及到这一个问题。庄子讲梦，啊，那七篇里讲梦，啊，齐物论当中除了这个最后一章讲梦，倒数第三章瞿鹊子问乎长梧子这一章也讲梦，啊，到了这个大宗师里面，那大宗师里面这个颜回跟孔子的对话，问孟孙才那一章又讲梦。而且有的朋友一看这个庄，昔者庄周梦为蝴蝶，啊，立刻就觉得哇，这个故事很美，啊，你看到蝴蝶就美啊。那庄子在大宗师里面讲梦为鱼，梦为鸟，那你可以梦见自己变成任何东西啊。啊，我上课里面给同学们讲庄子的时候，我曾经讲过一句话，我说这个话，啊。昔者庄周梦为蝴蝶，你改成昔者庄周梦为毛毛虫，哲学含量不变，啊，不要一看到个蝴蝶，啊，就谈美的问题，啊，庄子文章之美不在这儿，啊，不再说一个蝴蝶不蝴蝶的事儿，啊，重点不在这儿，而在于庄子的哲学思辨的深，由这个深所达到的真，那所以回到这个地方来，那么这一章的关键处到底在哪儿？大部分人甚至，大部分读者，甚至我认为大部分这个研究者，其实都忽略掉。其实，在这一个小小的寓言里面，它的关键处要注意是两个不知。那这两个不知可太关键了。昔者庄周梦为蝴蝶也，栩栩然蝴蝶也，自喻是至矣。啊，这个飞得翩翩然的啊，就。鲜活的一个蝴蝶的样子，然后不知周也。第一个不知，这个不知很关键啊。当他梦为蝴蝶的时候，他不知道自己是庄周。那我不知道朋友们有没有朋友做过飞翔的梦？有相当部分朋友是做过飞翔的梦的。我是每隔一段时间都要做飞翔的梦的，啊，各种飞翔，各种飞。在树之间穿梭，在这个电线里面，电线之间这个穿梭，各种各样的飞啊。当然，每次这个醒了之后都很郁闷啊。这个飞法显然不是大鹏啊，啊，显然是这个调羽学究和吃烟呢，对吧？也显然这个境界不够高啊。但是各种飞，但飞的时候是真不知道自己不会飞，然后醒来之后想，哎，又梦见飞翔，是吧？当然，我们不去做这个梦的分析了。回到这个地方来，那么庄子第一个不知，不知周也，是直接的不知，是真实的不知。啊，这个不知，他强调的是梦与觉之间无法在哲学上真正的分别。就你梦见了，你真正梦当中的时候，其实你不知道自己在做梦。啊，瞿鹊子问乎长梧子那一章里面，那长梧子讲的那个梦，是吧？方其梦也，不知其梦也，梦之中又沾其梦焉。就人在做梦的时候啊，不知道自己在做梦，在梦当中啊惊醒了，其实还没有完全醒呢，然后在梦里居然去沾自己这个梦，啊，说哎，我刚才在梦里说我刚才做了一个梦。这就是有点盗梦空间的感觉了，是吧？这个不同层的梦，啊，就复杂的，有些复杂的人甚至有这个两层、三层的梦，啊，当然我是有过两层的梦，啊，一个梦惊醒了，醒来之后觉得自己醒了，其实根本没有醒。那好了，那你真正梦的时候，你不知道自己在做梦，这个不知是一个直接的不知，啊，所以回到这个地方，第一个不知很关键，但是后面又有一个不知。后面这个不知，第一个不知，不知周也，这个不知是直接的不知。第二个不知要注意，
不知周之梦为蝴蝶鱼，蝴蝶之梦为周鱼。这个不知是哲学上无法证明的不知。醒了之后啊，昔者庄周梦为蝴蝶，啊，这个昨天我晚上我梦见自己变成蝴蝶，在梦见变成蝴蝶的时候呢，不知我是庄周，啊，不知周也。醒来以后，我是知道自己有这样一个梦，但是这个不知就呈现出了笛卡尔式的不知。这个不知是哲学上无法证明。我知道自己昨天梦见变成了蝴蝶，但是不知周之梦为蝴蝶鱼，蝴蝶之梦为周鱼，而不知道到底是庄周梦见变成了蝴蝶，还是我庄周仅仅是蝴蝶的一个梦。这一下子，这个是一个哲学上的不知。这两个不知分别发挥不同的作用。两个不知在这个寓言里推出了两个确定的知，这个是一定要注意的。一个确定的知识，则周与蝴蝶必有分矣，这个是用第一个不知来确证的，就是那个不知周也。周与蝴蝶必有分矣，如果庄周梦见变为蝴蝶的时候还知道自己是庄周，那意味着庄周跟蝴蝶之间它的界限是不分明的，庄周的处境和蝴蝶之境啊，庄周之境和蝴蝶之境那个分别是不清楚的。正因为第一个不知，根本不知道自己是庄周，梦见蝴蝶的时候，梦见自己变为蝴蝶的时候不知道自己是庄周，所以回到这个地方来，他第一个不知啊，他确定了两者之间的分，所以必有分矣。第二个不知强调的是什么？第二个不知推出了另外一个确定的知，就是物化。什么意思呢？如果没有第二个不知，如果我醒来也不知道自己变成了曾经梦见自己变成蝴蝶，那岂不就始终都只是眼前直接呈现的这样一个人生的境遇吗？那始终只是眼前呈现的人生的境遇，没有之前的境遇相关联，那我们又有什么质疑和思考的呢？梦跟觉的问题都产生不了。正是因为有第二个不知，它才确定了什么呢？不同物境之间的转化，蝴蝶之境可以转化为庄周之境，这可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哲学的证明。这个哲学的证明证明了什么？我个人认为这是庄子的客体存在证明。也就是说，我此时此地的人生境遇之外是有别的境遇的，我此时此地的庄周的这样一个人生境遇是由我昨天晚上梦见的那个蝴蝶的境遇转化而来的。一方面，蝴蝶的境遇跟我庄周的境遇不一样，这是由第一个不知来确定的，这是一点。另外一点呢，这两个物境之间是相互转换的，由此可以推出一切此时此处的人生境遇都是从别的人生境遇或者别的生存境遇当中转来的，这样的转化叫做物化。所以这个地方庄子用一个非常神奇的非常神异的一种哲学思考的方式，这个神异当然是打引号的方式，达到了一个飞跃，一个突破，就是客体存在证明。我们证明了我们之外的境遇的存在，那个存在相比较于我们而言，我们此时此地的人生处境而言，它就是一个客体意义上的存在。这个客体意义上的存在，这个是非常了不起的一步的飞跃啊。那么所以再进一步的，其实庄子对于刚才我们最开始提出的那个问题，我们怎么证明自己不在梦里这个问题，其实庄子的回答方式可以用这样一句话来回答，就是庄子说，我干嘛要去证明自己不在梦里？我在梦里又如何？我醒了又如何？无论是觉还是梦，我们都在变化当中，无论是觉还是梦，我们都在经历变化，这一点是没有问题。第二点，无论是觉还是梦，
我们所经历的变化都有我们不能掌控的部分，不由我们控制的部分。既然无论是觉还是梦，都有我们不能控制的部分，啊，都有我们不能控制的部分，那就意味着什么？就意味着无论是觉还是梦，都不是我们主观任意能够主宰和支配的。既然无论是觉的处境还是梦的处境，都是由我们不能主观任意来主宰和决定的这个内容，说明无论是觉还是梦，人都面对着三个字。这其实是庄子在庄子那儿客体的本质，就是三个字：不得已。我们人生面对各种各样的不得已，无论是觉还是梦，这就是庄子的一个这个由不知而达到的进一步的知。所以庄子这个地方，在庄子那里，为什么庄子容易给人一种怀疑主义的虚无主义的印象，就是因为很多人只停留在了这个不知的阶段，却不知道庄子恰恰是从确定不疑的不知推出了确定不疑的知。所以庄子的哲学在这个意义上，他的不知是他的真知之路的环节，是他通向真知的最重要的环节，这个是我们要注意的。所以庄子不是虚无主义者，庄子不是怀疑主义者，庄子的哲学实际上是追求真知的哲学，以及追求以真知为基础的真理性生存的哲学。啊，这个当然只能一个非常宏观的一个概括，我就只是讲这样一个环节。那再进一步的，什么是真知？确定不疑的、普遍的才叫真知。那这个地方庄子可是有太有意思的思考了。我这个地方稍微说一下，你就想一想，你说你知道，那你知道确定，还是你不知道确定？你的知是确定无疑的，还是你的不知是确定无疑的？所以你去看庄子《养生主》，吾生也有涯，而知也无涯，以有涯随无涯殆矣，以而为之者殆而已矣，对吧？那所以回到这地方来，那么人知识是无穷无尽的，我们人生是有限的，你甭管现在拥有多少的知识，你其实本质上都是无知，都是不知。但这个不知可是积极的、主动的，因为刚才我们讲了，不知是通向真知的那个环节。所以回到这个地方，最简单的是，不知要比真知要确定的多，要不知不是比真知要确定多的，错了，抱歉啊，说错了，不知是要比具体的知要确定的多，是不知才是确定的，具体的知都是有条件的、有限的、局部的，在本质上，其实都包含着它的不知。所以回到这儿来，只有不知才是真正确定的，所以不知是达到真知之路的环节。当然这个我们没有办法再给大家再进一步的展开，当然大家要注意不知，那不知是不是一种知啊？我告诉你为什么说这个不知是达到真知的这个环节，不知这个标准表达是我知道自己不知道，这不是标准的表达吗？那我知道自己不知道，也就是说我知道自己的不知，这已经是一个大知了，对不对？所以这是一个真正的这个环节。当然这个地方庄子的这个片段呢，我们就讲到这儿。那么接下来呢，我再讲一个孟子的哲学的小片段。相比较而言，孟子的这个哲学的小片段呢，这个思辨的环节的这个片段，当然也是他思辨里面我认为最核心的这个部分和环节思辨性的环节最重要的。那这个部分呢稍微要难一点我希望各位朋友这个能稍微耐心一点，我讲的尽可能的细致和清楚，但确实需要你稍稍脑，因为跟刚才那个庄子的故事不一样，庄子那个是寓言呢，我们用故事来讲他就多多少少总能够容易理解一些，但是孟子这个这个确实是概念这里面呢，我要涉及到的孟子呢是有几条材料。第一条材料呢是孟子讲耳目之观不思而蔽于物，物交物则隐之而已矣，
心之官则思，思则得之，不思则不得也。啊，这是一条。另一条呢，也是我真正今天要讲的重点，就是孟子最后一篇《尽心篇》的第一章。孟子讲：“尽其心者，知其性也；知其性，则知天矣。”这个呢，这两条文本是我们要解读、要介绍孟子这样一个思想环节、思想片段的最重要的两条材料。那么第一条材料呢，耳目之观不思而蔽于物，这个我们还是在谈真知的问题。你可以看到，其实我们要谈的都是真知的问题。那孟子这一个片段为什么这么重要？这是因为孟子这一段是对孔子哲学的大发展。为什么我们说他对孔子哲学的大发展呢？是孟子在这一段里补足了孔子思想当中没有明白说出的那个论证。孔子思想的核心啊，我个人的一个体会，孔子思想的核心是用人性天道来论证价值。什么叫用人性天道来论证价值？什么是价值？价值观为什么如此之重要？这个同学们要思考一下，对吧？我们总是说人三观不统一，人三观不统一很难持久的有友谊。这个三观不合一的人，这个友谊的小船真是说翻就翻。这段时间已经，尤其是这段时间，这个不少友谊都已经翻了船了。那回到这个地方来，当然我们不多展开来讲啊，就是。那总之一句话，那价值观，三观里面价值观是核心啊，世界观、人生观、价值观，价值观才是核心。价值观直接引导后面的实践，所以对于一般人来说，他有三观，三观作用是不一样的。我个人的体会，世界观、人生观是价值观的论证，每个人其实都是在用自己的世界观和人生观来论证自己的价值观。这是关键，而价值的核心是什么？我有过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概括：什么是价值？价值的核心它就是两个字：应该。价值要解决的就是应该的问题。我们应该做什么？我们应该成为什么样的人？我们应该怎么做？这都是这个应该的这个核心。我们应该追求什么样的生活？最根本的啊。我对于很多人，对于很多朋友，特别是年轻的朋友，我跟很多朋友都讲过，年轻的时候最应该明白的一件事就是，什么样的生活是值得追求的？只有那积极努力奋斗的人生才是值得追求的。这其实可以从孔子的哲学里加以论证。当然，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只是略讲一下孔子的论证思路。那好了，如果我们说积极奋斗、努力、创造性的生活是值得过的，创造性的生活是值得去追求的，那接下来的问题就是为什么？价值观的核心用两个字来概括就是应该。但是应该这个问题的回答，应该这两个字最常遇到的质疑就是三个字：为什么？所以应该最怕为什么？应该是论断性的，为什么是你拿出理由来，对不对？那回到这个地方来，那孔子怎么证明他的应该？孔子为什么说人是对的？孔子为什么说这个智人勇？为什么要这么讲？对吧？仁者不忧，智者不惑，勇者不惧，为什么要这么讲？仁智勇到了中庸那就是三达德，你做任何事情，智仁勇必须兼具，所有的事情你缺一个，智仁勇三者缺一个你都做不好。这只是日常经验，你可以经验观察，但是你怎么在道理上来论证它？孔子的论证思路是这样，孔子是说，符合人性而且符合天道的就是对的，就是应该的。
违背人性而且违背天道的，就是错的，就是不应该的。这个思路是我个人认为我看到的价值论证或者价值证明当中最简单有力的，最简洁有力的，在某种意义上也是我刚才说的这个此事性格的一种表现，那种最少假设的目光的一种体现，符合人性而且符合天道，就是对的。那么这里面当然包含了一个道理，包含了一个思想，非常重要的思想，就是天人一贯，天人一致，天道和人性得是一致的。而且天道人性一致，他那个天道人性的内容你还要把它揭示出来。孔子对天道人性啊，在《论语》当中，你仔细去分析和研究和思考，其实你就知道，能够看到孔子对人性、对天道的那个思考。这个当然不是我们今天的主题，但是孔子并没有明白地把这个证明说出来。到孟子，我觉得孟子非常伟大的一步，就是把刚才这个证明给补足了，而且他的证明是纯思辨的，不是经验概括，不是我观察多少多少人，我把这些人性的表现、这些人的表现我加以概括，他是从纯粹哲学概念的方式来加以证明的。那这个地方稍微要难一点啊。我们从刚才那段话来看，耳目之观不思而蔽于物，物交物则隐之而已矣，心之观则思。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分别。这个分别在哪？耳目之观就是感官经验，感官经验不思，这时候我们头脑中就要想一件事，思是什么？思的内容是什么？什么叫做思？我们先暂时先放着，我们去看耳目之观不思而蔽于物。也就是说，在孟子看来，耳目之观是遮蔽，耳目这样的感官经验是遮蔽。有同学马上就会觉得很奇怪，耳目这样的感官怎么是遮蔽呢？耳目我们获得的最多的信息就是通过耳目，它怎么会是遮蔽呢？在经验知识层面它不是遮蔽，但是你要注意，在世界人生整体问题的思考上，对真知的确定无疑的普遍的知识，这种真知的这种追求上，它就是遮蔽。为什么？因为一切感官经验都有边界，这个很容易理解吧？你的视觉有没有边界？这个边界就意味着你到了这个边界，你就不再能够认识了，你就不再能够认知了。边界以外，你就不再能够看到了。那也就在这个意义上，当然你说我可以延伸，那你能延伸到什么程度啊？你用现在最高分辨程度的这个电子显微镜，你能看到多少？你总有边界吧？你只要是有边界的，这个边界就构成了遮蔽。那遮蔽以外的，就是你的耳目感官，就是你的感官所无法去认识的。那所以在这个意义上，耳目感官根本上讲是遮蔽，不是在经验知识这个层面，是在对世界人生的整体的思考、整体的认识、确定无疑的那个真知的追求上，它都构成遮蔽。所以第一点，耳目这样的感官是遮蔽。第二点，物交物则隐之而已矣。隐之是什么意思？隐之就意味着是被动的。人的所有的感官经验都是物跟感觉器官之间的相互作用，而这个相互作用在孟子看来就意味着你的耳目感官总是被动的，为外在的物所吸引、所感动的、所触动的。那所以在这个意义上，物交物则隐之而已矣，它凸显出了耳目感官的被动性。所以耳目感官有两点，第一点，经验是遮蔽性的，感官经验是遮蔽性的。第二点，感官是被动的，这个很容易理解。你只要心不在焉，你比如你在听着我的课，你却在走神，是吧？我在课堂上一看同学表情，我就知道他不在这儿，
他已经跑哪儿去了，我不知道。为什么？你人不在这儿，你心不在这儿，心不在焉，视而不见，听而不闻，食而不知其味。你心不在这儿，你能体会到什么？也就是说，当我们有的时候心思一恍惚的时候，有一个人跟你说一句话，你一点儿没听进，没听到，难道是你的耳朵有毛病吗？你的耳朵没毛病，这充分证明一件事：耳目感官的被动性。好了，那耳目之官不思，这个思字正好跟耳目感官相反，耳目这样的感官及其感官经验相反。也就是说，思有两点，第一点，它是超越遮蔽的；第二点，它不是被动性的，是主动性的。所以接下来那句话，心之官则思，它强调的是两点，第一点，心的功能的超越性，它超越一切遮蔽；第二点，它强调心的这个功能的主动性，心的功能的这个主动性。到这儿，这个已经往前推进了很多了啊。这个再回到刚才这段材料当中来，是吧？耳目之观不思而蔽于物，物交物则隐之而已矣。心之观则思，后面有一句话可太好了：思则得之，不思则不得。又是非常关键的一段。我们思，发挥出我们心的这种超越遮蔽的能力，发挥出我们心的主动性，我们就能得到。不发挥这个心的思的作用，就会失掉。那说明什么？说明思与所思的对象之间的关系是必然的。这个地方我不能不展开来，稍微展开来讲一点。什么叫必然？什么叫思与所思的对象之间关系是必然的？我们在生活当中什么东西是必然的？大家想一想，可以稍微想一想，这个也可以下面跟这个做一些交流，你们利用你们的这个工具啊，表达方式啊，可以做一些提问。什么是这个必然？你追求外在的那个条件，外在的成功，必然吗？生活中啊，有很多人讲一些鸡汤类的东西，是吧？鸡汤就是营养低啊，但大部分都无害。所以我觉得其实为什么他有的时候能一下子打动你，是因为有的时候那些鸡汤啊，它背后确实有符合哲学道理的地方，它是根源于那些哲学思考的。比如举个例子，我们常常跟很多人讲，不要关心结果，要关注过程。为什么？因为结果没有必然性，过程是你能自己掌控的，结果是你没有办法掌控的。在座的同学们，你们想努力的，下面要面临高考，很多朋友们要面临高考，你能做的是什么？就是每一天认认真真的把自己能做的功课，能学习的把它学习好，不要太贪玩，不要被那些这个莫名其妙的网络游戏所奴役，不要早恋啊。我在很多地方都讲过，这个早恋就是用儒家的价值来批评的话，早恋就是不仁啊。什么叫不仁呢？就该做的，该你认真努力的事情你不认真努力，不该你认真努力的事情，不该你专注的事情，放在心思放在那儿的地方的事情你去放。你现在最重要的，你比如你正在高考，你正在准备高考，你现在最重要的就是好好学习，把自己的功课学好，每一门功课都要学好，每一门功课都不要放过，因为每一门功课都非常非常的重要，每一门功课都体现智商。你别以为我多年来看很多人说，哎，这门课我不喜欢，因为这门课，哎呀，就背一背。哪门课你要学好，都是智商的表现，都是你专注力的表现。所以你回到这，我不多讲了，我这又一下子突然变成了教导主任的啊，我不说这个啊，我们回到哲学的主题上来，关注过程，过程是你能够掌控的，没有办法预期结果，
你说我一定要考到多少多少分啊？对不起，这个真不一定，是吧？你说我按照我自己的不断的努力，我要获得成功，我能掌控的是我不断的去努力，我不能掌控那个成功的结果。所以说这类的鸡汤为什么它有意思，它有意思在这儿，这其实根源处孟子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分别。孟子把人生分成两个部分，一个部分是在我的，一个部分是在外的。在我的部分是有必然性的，在外的部分是没有必然性的。那什么是在我的呢？他说求则得之，舍则失之，是求有益于得也，求在我者也。我追求它我就能得到，我放弃追求我就会失去。这个说明我的追求跟我所追求的东西之间是有必然联系的。为什么会有这个必然的联系？因为我追求的东西是在我的啊，这个在我的跟刚才那个，记住我们在是在解刚才那个求则，这个思则得之，不思则不得。而且你看孟子讲的另外一段是求则得之，舍则失之，这两者之间是有啊一致性的。那接着看什么东西是没有必然性的？求之有道，得之有命，是求无益于得也，求在外者也。一定要注意这个命字，这个命字可不要做任何神秘主义的解释。这个命字其实在庄子里面也不断的出现，其实在论语里面也不断的出现。这个命字讲的是什么？这个命字讲的就是不测的偶然性。你把一切都做好，你一切都准备好，仍然有不测的偶然性。所以我这几年常常感慨，什么是最客观的？概率就是客观性。那个概率意味着什么？你甭管有多大的把握，总会有偶然的不测的意外在那。那对于回到这个地方来，求之有道，得之有命，偶然的不测的那个不确定性的那个偶然，我们追求它要按照一定的方法，求之有道，得与不得却有偶然性。这个东西说明我们的追求跟我们追求的对象之间是没有必然联系的。所以在这个意义上，求的是在外的，所以在我跟在外有一个区别，对吧？所以无则于人必求诸己，这是中国哲学特别是儒家哲学的关键。不要什么事到别人身上找原因，在自己身上找原因。无德于人必求诸己，君子求诸己，小人求诸人。君子凡事在自己身上找原因，我什么地方没做好，我一切都做好了，那不可控的那个偶然性我没办法，我没办法，没办法，我只能淡然处之，接受它就完了。小人求诸人，小人遇到点什么事就是啊，你做错了，谁谁谁做错了，一定要找别人的原因，这个就是关键处。好了，回到这儿来，那再回到这儿，那思则得之，不思则不得，求则得之，舍则失之，说明什么？刚才我说追求跟追求的对象之间有必然性，刚才我说思与所思的对象之间是必然关联。那什么情况下思与所思的对象是必然的？答案是思与所思的对象是同一的，是同一的。当思与所思的对象是同一的，那思则得之，不思则不得，思与所思的对象之间的关系一定是必然的。所以回到这儿来，思与所思对象的同一，这个是一个关键环节。那接下来往下面再走，就是尽其心者知其性也，知其性则知天。我们做前面这个铺垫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讲孟子尽心这个尽心上的第一章的第一句话了。尽其心者知其性也，知其性则知天矣。大家注意这里面的关键词，心性天，性人性，天天道。孟子在这一句话里要解决的就是天道人性的关系，要完成的就是刚才说的孔子没有明确说出来的，孟子所补足的那样一个伟大的哲学论证。而他怎么来论证呢？
尽其心者知其性也。什么叫尽其心？注意第一句话和第二句话句型的不同。在座的朋友不少应该是高中生，这个时候学这个古代汉语的时候应该很熟悉。第一句话一定要注意，这是个者也句式，尽其心者知其性也。第二句话可不是者也句式，就后面这句话可不是者也句式，知其性则知天，这是两个句型是不一样的。这个是南宋大哲学家朱熹明确的讲，而且讲了好多遍，对这个做了详细的分析。今天很多读者都把这两句话混成了同样的句型，很多人都把第一句话理解为尽其心则知其性，知其性则知其天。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句型差别非常大。如果要讲尽其心则知其性，那从尽其心到知其性之间就有一个推的过程。但是孟子说的尽其心者知其性也，孟子说的是尽其心就是知其性。第一句话是判断句哦，一定要注意。那什么是尽其心呢？就是刚才我们说的思。什么是思呢？思就是把我们的心灵固有的那个超越遮蔽的那个作用和心灵固有的那个主动性把它充分发挥出来。而一旦我们把心灵的超越遮蔽的作用和心灵的固有的主动性充分发挥出来，孟子说你只要充分发挥出来这个，你就知道人性。那说明什么？说明在我们的尽其心当中，其实就是思了，在我们的尽其心当中就有人性的呈现。什么是人性？人性就是人的本质倾向，人人都有不得不如此的本质倾向。那好了，当我们充分的把自己的超越性和主动性，心灵的超越性和主动性充分实现出来的时候，人的本质倾向就完全的彰显出来了。那这意味着什么？这就用到了刚才那个思则得之，不思则不得也，思与所思对象的同一性了。那说明什么？那说明人心灵的超越性和心灵的主动性就是人的本质倾向。好了，人的本质倾向就是人的超越性和他的主动性，就是人的积极活动的那个主动性。再往下，知其性则知天矣。注意这个则字，有了这个则字，说明从知性到知天是一个推的过程。这怎么推的呀？怎么知其性才能知其天？怎么知其性就则知其天啊？这个地方我就稍微简单点一下，不多展开来。很简单，其实这个思路极简洁、简易明白。为什么？我们人人固有的主动性居然不是我们主动选择而来的。什么意思？你不可以选择自己是不主动的，你的主动性是你的不得不，你的主动性是你内在固有的，你想不主动都不行。你人只要活着，你就是主动的、积极的、活跃的、超越的，这是你人的本质，你不想这样都不行。有同学说我就不想这样，那你宅在家里，你从头睡到尾，睡了几天之后你还想再睡吗？啊，有很多人说我就是好逸恶劳的，我就想好逸恶劳。错了，人不是好逸恶劳的，人是积极活跃能动的。我真给你最好的条件，我正给你给你最好的房间，给你最好的吃的东西，然后我就给你一个条件，三个字，不许动。你看你能不能熬过一天，你能不能熬过一个礼拜？不可以啊，人是积极活跃能动的。所以我很多时候我讲人逃避劳动，有些人逃避劳动，人累了都想休息。人逃避劳动逃避的是什么样的劳动？人逃避劳动逃避的是被规范了的，多多少少有勉强性质的这种劳动，真正自己乐此不疲的
有人阻挡你都会去做。你瞧，你熬个夜打电子游戏，你瞧你多么积极主动啊！人的问题就在于，人对与错就在于你的主动性有没有发挥到正确的地方。人把自己的主动性发挥在自己该发挥的那个地方，当然这个应该当然是随着不同时段的变化了，对吧？你在学生阶段你的应该是什么？你到大学阶段你应该是什么？你上了刚开始工作你的这个应该是什么？你工作一段时间你应该是什么？那所以回到这个地方来，当然我们不多展开来，就你的主动性要放在该放的地方。所以回到这儿来，你是好逸不劳的吗？你是消极怠惰的吗？你是惰性的吗？你不是的。人的本质就是你的超越性，你的积极活跃的那个主动性，这才是人的本质倾向。刚才我们其实用哲学的概念已经把它分析清楚了，但是问题是，这个主动性居然是你最本质的被动性。这个哲学的这个有趣就在这儿了。我们刚才讲知的问题，不知恰恰是最确定的知。对吧？你的主动性恰恰是你本质的被动性，是你的不得不。换句话说，你这个本质的，你这个不得不如此的主动性，是从某个地方来的。而大家一定要注意，人的这个主动性，由于是人的本质的被动性，所以它是相对的主动性。由相对的主动性，我们就能够推出绝对的主动性。这个绝对的主动性是什么？这个绝对的主动性就是天呐。天道生生不已，这个其实你读孔子、孟子，其实庄子也是如此。然后你读易传，你会发现生生不已的积极活跃的能动性，是中国哲学家对天道的普遍认识。大部分哲学家，第一流的哲学家都是这样来认识天道的：日新不已的、生生不息的那个天道。那这个日新不已的、生生不息的天道，就是天道的根本的那个主动性，绝对的主动性。而这个绝对的主动性落实为人的主动性，是人不得不有的主动性，这就变成了相对的主动性。所以由此你就知道，从这个相对的主动性推出这个绝对的主动性，这个绝对的主动性就是天。所以知其性则知天矣。而天这个绝对的主动性既然是绝对的，当然也就意味着它是普遍的。绝对的就是绝对待的，它是普遍的，它是无限的。所以回到这个地方来，到这儿我们就可以做一个收结了。这个时候你就能理解《易传》当中那句脍炙人口的、大家都耳熟能详的话：天行健，君子以自强不息。天行健，什么叫健呀？健的反面是顺，是坤呐。地是坤，坤就是顺。天道跟地道的不同，天道是积极活跃主动的，地道是被动随顺的，从属性的。所以回到这来，天行健，所以恰恰告诉我们，天道的本质就是那个普遍的、无限的、绝对待的这个主动性。这样的主动性，人秉承天道，所以落实在人身上，人就要把自己的那个积极活跃的那个主动性发挥出来。所以君子以自强不息。到这个地方，我们就把孟子的这个关键的哲学片段给大家解释清楚了。到最后呢，通过对孟子的这个哲学片段的分析啊，其实关键的，尤其是他是对孔子的关键哲学思考的一个补充性的论证。所以其实就证明了一件事：什么是应该的呀？什么是值得追求的生活呀？我多年都讲，只有创造性的生活是值得去追求的，只有用力气的方向才有可能是正确的方向。注意我说的是，只有用力气的方向才有可能是正确的方向啊！当然不是说你只要用力气你就都对，
有的时候你瞎用力气也不对，只有用力气的方向才有可能是正确的方向。但是反过来，有一句话也是确定的，只要你活得不用力气，你就一定活错了。这是我们用中国哲学家孔孟思想啊论证下来的一个最基本的价值观。到这儿我就把我今天课这个计划当中安排跟大家分享的这个课的内容就讲得差不多了。谢谢各位，再见。